Hello，各位好，欢迎来到何静涵说八卦拳，不说八卦，只说拳啊。我们上一回谈到了练传统中国武术，一定要去研究筋，一定要去练出来这个筋啊。还有筋跟肌肉有什么差别？为什么我们要使用筋啊？好，接下来到底什么是筋啊？我还是用这本书啊。其实，在西方，在现代的解剖学里面啊，他们不是没有发现到这个东西，他把它归纳到什么？归纳到结缔组织，结缔组织里面的筋膜组织啊，筋膜。现在这个很流行啊，也是因为西方发现了以后啊，那个解剖列车还是什么发现了以后，他还申请专利。他不晓得这个东西在中国已经数千年了啊。筋是筋，膜是膜啊。他们有发现这个东西，也发现这个东西非常的重要，最近才发现的。好，他们归类在筋膜组织。这个筋膜组织它是怎么说的呢？他说啊，筋膜组织是人体的钣金啊，是保护的，钣金是保护作用，绳索是串联作用，导管是输送啊东西的，以及填料啊。由疏松或致密的结缔组织构成，它是结缔组织的一种。与骨骼或软骨不同，这些组织利用其紧绷的特性，形成一道全身的张力网。没有错，经络系统它就是一个遍布全身的一个张力网，我们要练的就是练出来这个张力啊。好，后面还说，我们将把筋膜组织分成3个部分。第一个是腹膜啊，腹膜就是我们讲的肌膜啊，覆盖在肌肉上面的。第二个是缆线啊，就肌腱、韧带。还有其他类型就是浅筋膜跟骨膜啊。好，这个里面我们武术比较强调的有分层次哦。第一个要练的是缆线部分，缆线部分就是比较大的筋啊。比较大的筋是什么筋？比较大的筋是由关节到关节的，就是串联骨骼可动关节啊，串联骨头的那个筋。这个筋是由什么组成？主要是由肌腱韧带，主要是由肌腱韧带，这个是属于缆线的。我们练筋第一步要把这个先找到它，然后要把它练出来，把它的操作跟肌肉的操作区分开。然后啊，这个缆线的部分有点像道路的这个高速公路，或者你看一个树叶啊，你看一个树叶的话，树叶最中央的部分是比较粗的，这个是树叶的大的筋，然后从这个大的筋分出去，会有比较小的筋啊，它也是缆线的作用，可是它是比较小的，它是分布到旁边去的。然后呢，还会有从它伸出来更小的筋，然后一直到树叶上面啊有一层薄膜啊，你仔细有一些树叶会比较好撕开啊。所以它还是也是由大筋分出去，小一点的筋，再小一点的筋，再小一点的筋，然后一直到膜。
我们在锻炼的时候，从大的先锻炼，大的筋锻炼出来，你会使用它，能够伸缩它啊，它上面有能量在流动之后，自然它会把分出去的这些筋把它张开。当大的筋、中的筋、小的筋都运动到张开了以后，它们之间的膜就会被张开。这个东西是有一个层次的所以我们主要的是这个锻炼什么？锻炼这个缆线的部分这是一个网，这确实是一个网好，我们再看，他还说他有谈到这个肌腱位于肌腱的肌纤这纤维是以彼此平行的方式排列位于肌腱的纤维肌腱就肌肉旁边那个白色的部分，它是彼此平行的方式排列，这是因为作用于肌腱上的力量几乎完全是单向的，也就是说，力量是沿着其所连接的肌肉到位于骨骼的附着点传递而来，使肌腱能够将肌肉的收缩转移到骨骼上。你看它这边还是把肌腱的功能附属于肌肉的收缩功能，但是这里有一个地方讲的是一个，在我们来讲是一个重点很重要，就是说肌腱的力量是沿着骨骼，它所谓骨骼的附着点，肌腱都是跨关节的肌腱都是跨关节的，从比方讲从肩关节跨过肘关节到肘关节的另一端去这个的方向它是循着骨骼的。筋肌腱是筋的一部分，筋在我们来讲是传递力量的通路，脉是传递气的通路，血管是传递血的通路所以当我们在用一个力量的时候，比方讲我这样用力，很明显的看到这是用一个单一的关节力，而我的运动方向不是顺着我的骨骼方向行进的，我的骨骼方向，比方讲我最后的形成是这个样子，所以我的骨骼方向是这个样子的，所以今天我要打这一拳或者用这个力量的时候，我如果是这样打，我这样打，你看我的这个小臂手臂的运动方向跟骨骼的建构方向不是一个方向，所以它不是一个有效率的方式，而且你会伤害到你自己的结构。所以一般用这种运动方式，它必须要把关节附近的肌肉练得非常强，来保护住把那个关节把它扎稳。那什么样的？如果以筋的方式打这一拳呢？如果以筋的方式打这一拳呢？我是撑开筋，你看，我是撑开筋，所以当我打出去的时候，我的力量的方向
我的力量的方向跟我的结构方向是一样的。以筋为主体的运动方式，你的力量的传导是沿着筋走的，而筋是沿着骨我讲的这个现在的筋是结合骨头从关节到关节的这个筋啊，力量沿着筋走，筋是沿着骨骼铺设啊，所以必须把这3个的方向整合在一个方向上面，才是最有效率的方式啊。手臂是这个样子，腿是这个样子，脊椎也是这个样子，所以从腿到脊椎到手，从腿到脊椎到手，整个撑开的时候，虽然经过那么多的关节，可是因为我每一个关节都做一个伸展动作，而这个伸展动作当然是沿着骨骼的方向伸展的，所以它可以让我在这个上面的筋沿着骨骼伸展开，如此也就让我的力量能够很顺畅的沿着筋很通透的出去。如此一来，我的肌肉不需要很强啊。以武术来，以中国武术来讲，以防御性的武术来讲，我抓到一个机会可以打到对方，可以伤害到对方的时候，我不会去打他无关紧要的部分。这个是现在跟现代的竞技武术很大的差别，这个必须要清楚。因为我是防御性武术，我是弱者，对方是强者，所以我在防御当中，我有机会去攻击他的时候，我不会攻击他。能够掌握到那个难得的攻击机会的时候，你要去攻击哪里？当然是去攻击他必救之处嘛。我攻击到了以后，我就可以降低，或者我就可以阻止他对我的侵犯。那达到这个目的需要多大的力量吗？需要几百磅吗？不用，它只需要一个整合的力量，一个方向准确的、有穿透性的力量，而这个力量就是筋可以产生的啊。所以我们看哈，他这个地方啊，还有提到，我再念一段啊。人体是一个聪明的有机体啊，早就知道胶原蛋白这种能够用来捆绑，同时又可以区隔的原料，总有派上用场的时候。原因之一是它可以节省力气，不需动用肌肉组织的收缩特性来稳定某块组织或身体部位，不需要运用到肌肉，它指的是肌肉的收缩功能。只要打造一些胶原基础建设，即可有效率地达成目标。筋膜鞘、腱膜以及韧带都是人体善用胶原蛋白的例子。既然如此，何不使用膝盖韧带来支持胫骨关节，好让股四头肌及其他周围的肌肉好好休息一下？就是这个道理啊，就是这个道理啊！
比方讲膝盖，我一直强调，你用膝盖的时候，你要去张开你的膝盖后面的2条筋，你的力量的传导是透过这2条筋传导的，膝盖后面，而不是力量走到膝盖的前面去。他刚才讲的运用，比方十字韧带，那还是在前面的啊。那个韧带再强，也没有腿后的这2条筋强啊。而这2条筋又是从哪里来的？从骨来，从髋关节，从髋关节来的啊。而这2条筋走下去，通过小腿肚的两侧下去到阿基里斯腱，我们讲腿后筋。这是一个力量，腿部力量的一个传导路径。我们如果用这个筋的这个传导路径的话，我们就可以节省，我们就可以甚至不使用肌肉的收缩力量。这就是练拳的老师傅一直讲放松什么？不要去用肌肉的收缩力，放松掉，不要用它。你唯有放松掉肌肉，筋才会出来。你放松掉肌肉，筋才会出来。啊，我如果拿一个东西，比方讲我拿这个。啊，我这个手杖3公斤重，啊，请容我脱掉外衣啊。你如果拿一个重的东西，请问你用什么地方拿？一般来讲是用这边啊，是用上面的啊肌肉拿。可是你如果把肌肉松掉的话，你把肌肉松掉的话，我不用它，你会发现到什么地方在承载这个重量？底下的这2根筋，这2根筋就出来了。你的肌肉收缩力量越少，你越不去用肌肉的收缩力，这2根筋的使用就越多，筋就慢慢变强了。肌肉的收缩力越强，你的筋就越弱，因为肌肉收缩的时候它是变短，但是肌肉是长的，肌肉是长的啊，所以你的肌肉收缩的时候呢，关节就收缩起来，肌肉收缩，关节当然就收缩起来了，筋就没有伸展空间了，长期下来。筋就会有挛缩，或者筋根本没有力量，因为它完全没有承受过力量。用进废退，你不用它，它就弱，啊，它就退化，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师父说放松，筋才会出来。这个是伸缩智能啊，这就是为什么八卦拳第3个这个大木长士，他认为你要习武，你要练拳啊，除了前面的单换掌、双换掌练这个力与气力与气跟气与气之外，接下来在身体的能力上面，筋骨的能力上面，你要练出来这个关节的伸缩智能。关节的伸缩智能关键在哪里？关键在筋的伸缩智能。筋的伸缩，练筋的伸缩关键在哪里？关键在于你要把它跟肌肉区分开。所以它的过程是
你先要找到它，你先要知道我现在用这个力，到底是在用肌肉力还是用精力？你先要清楚这个。这个是筋。比方我刚才拿一个重的东西，或者我们做一些操作，把身体的重量交给手臂，肌肉放松，它就到筋去了。先找出筋，每一个地方的筋，每一个手腿身上腰脊椎那边，先找出筋。第二个，你找到了它，你才能学习怎么去操作它。大部分的人因为长久不用它，所以筋没有力量，筋没有力量，你不能操作它，它不听你的话，所以你先要给它压力，让它变强，变强了以后，你才能学会怎么去操作它。什么叫做操作？你怎么操作筋？其实就是开合你的关节，就是开合关节当然，筋的练法筋的练法有很多有很多。那么我们这边的讨论不进入操作不进入技术的细节所以在这边只是让大家明白，它的设计里面第三个，对于身体筋骨皮最重要的，练出筋来，才具备伸缩之能。而八卦的特色是拧，你如果没有筋，你如果关节没有开，不可能拧，你最多只能做转不是拧。拧必须靠什么？靠筋。拧必须靠打开的关节才可以做拧所以你的关节打开了，你有筋了，你的肢体的运动方式就很多了。比肌肉，你用肌肉的运动方式是固定的，筋的运动方式非常的多，它的变化比较多它可刚可柔可刚可柔所以传统中国武术里面很多东西是基于这个筋的特性而发展出来的好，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如果这所有的节目各位有不明白的地方，或者说我还需要再进一步的了解，可以在留言里面跟我讲然后我可以再做进一步的补充。但是我这里不做技术性的说明好，今天就到这个地方，谢谢各位，下回见。